混江龙李俊带领着宋军，让他们都化妆成了渔民的模样，分乘在几十只船上，埋伏在吴江的两岸。挡着挡着，一看有打杭州方向这船队就来了，李俊悄悄的一声令下，这几十条船逆流而上，像箭打的一样奔着那船队两翼就围过来了。二龙出水的架势，他们想把这个船队啊给夹在当中。这个渔船往前面一走的时候，对过来的船队的的确确是从杭州来的，是镇守杭州的安南王，也就是方腊的大儿子方天定派来的船只。这船只上拉的是什么东西呢？一律全都是铁甲，5000副铁甲。这个铁甲是给苏州的镇守者三王爷方茂给送来的。因为这个三王爷方茂啊，在苏州这个地区最近操练了5000名铁甲军，挑选的都是精干的人员，岁数都在30往下20往上，血气方刚，体格健壮。他把这一部分队伍训练完了，准备当做他的护身羽林军。既叫铁甲军，就得有铁甲。苏州这个地方呢，不能打造铁甲，就得由杭州那个地方打造。所以杭州把这5000副铁甲打造完了，分在50只船上，一只船上是100套铁甲，一只船上是20名押船的南军，一共是1000人押着这50只船，奔这就来了。晚上行进，以往啊，从杭州到苏州运送寄养都是夜间行船，走这条吴江。现在呢，今天押送这船只的是谁呢？就是这位三王爷，包括那个方腊的大儿子安南王，双方都熟悉的两位将军。他们是亲哥俩，一个姓康，叫康金龙，一个叫康金虎。这康金龙、康金虎经常押送东西，奔行于苏州、杭州两州之间。正因为他们两个人双方都熟悉，所以押送东西双方一见他俩就放心了，就可以开城了。所以今天押解这个船只的是康金龙、康金虎弟兄二人。两人这个船队正往前行进着，对过这两边的船队可就上来了。混江龙李俊指挥了这些个人，这个船队往上一走，这就是康金龙他们这个船队上的船头上的巡视者警觉了。哎，这怎么回事？怎么今天两旁边这么多船呢？奔着我们这个船队来了，两旁边形成夹击之势，这会不会是敌人的船呢？他们想敌人的船不会到这儿，知道宋江的人马来了，跟苏州形成对视局面。但是他在苏州那边啊，他怎么会到这边来呢？又一转念，会不会从太湖走远道绕过来呀？这种可能性是存在的。所以说这个人急忙到船舱里边向康金龙、康金虎弟兄二人禀报，一说发现有打对过有两队船对我们形成夹击之势，贴着这个河道两边就上来了。康金龙听到这里，跟康金虎两个人站起身来，出了船舱，来到船头上，定睛一瞧，果然这两队船摇上来了。康金龙马上吩咐手下人向他们喊话，问他们是干什么的，要上哪里去，同时告诉众位弟兄弓箭准备齐整。这命令传下来之后，两旁边众位弟兄全都摘弓抽箭。他们这些押送船只的人都是带着弓箭的兵士，弓箭都准备好了，船头上这军卒就喊上了：“哎，你们是
什么的？要上哪儿去？对波混江龙李俊听见那儿问话了，告诉这边回答：哎，我们是打鱼的，我们上杭州奔钱塘江，我们要出海。他们那么一回答，康金龙站在船头上一听，打鱼的要从钱塘江出海啊？不对，他一看这些船呐，不是出海的那种海船，就这个船你出海呀、啊、能出得了吗？啊，就在康金龙一犹豫一琢磨一分析一研究的这功夫，两边这个渔船呢已经跟他们这个运送铁甲的船队形成了对称之势，两边把他们夹住了。所以康金龙马上吩咐手下人：准备着，他们如果敢向我们靠拢，就给我开弓放箭。是，两旁这些个军卒们全都把弓箭准备好了。果然不出康金龙所料，混江龙李俊马上指挥着两边的队伍往他那个船队上靠，往上上，命令这一船下两旁船只就往近处就靠，两边往当弓箭那么一挤，康金龙就下命令放箭。船上的人就喊了：不要往前面靠了，再往前靠我们就开弓放箭了。李俊那帮队伍啊，干脆不听邪就往上靠。这个船往前这一靠，这边的弓箭就开开了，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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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弓箭那么一射，李俊手底下这些宋军早有准备，都是一些藤牌短刀队，左手拿着盾牌，右手拿着单刀，他们把这个盾牌一举挡着那些个箭，右手这个单刀手中一晃，就准备着上船冲杀。结果这一有盾牌挡着这个箭，他这个弓箭可就没有作用了。不大会儿的功夫，两边的船就靠当中了，这一下子就动上手交上战了。押送铁甲的这些南军士兵感情也不示弱，他们各自手中都使的是双刀。哎呀，船上船下水里边船板上这一阵厮杀，气就咔嚓叮个咣啊，爹呀妈呀，喊杀声震天。由于是晚上啊，这个打仗很不得力，但是正因为如此，所以双方的惨败状况谁胜谁负一时还分不出来。但是混江龙李俊指挥着手下这几个弟兄们，你就给我猛冲猛杀。混江龙李俊这功夫也跳到这个南军的船上来了，他跳到南军船上来，正跳到他这个领头的船上，混江龙李俊呢就盯住那康金龙了。李俊看出来了，这是个首领。李俊今天不是光为劫夺这个船队，他更主要的任务是要把这个船队劫夺下来之后，把他们首领给生擒活捉，把他们的官访文书取到手中，要冒充他们想从这边混进苏州，跟宋江里应外合。所以李俊他得盯住这康金龙。李俊跳过船来，奔着康金龙就来了。李俊手中拿着一口泼刀，他把这个泼刀摆开，照着康金龙斜肩带背就是一砍。康金龙呢手中拿着一柄单鞭，他拿着单鞭跟李俊两个人在船板上踢个烫屁就啪嚓就打起来了。打了没有十几个回合，这康金龙知道事情不妙。康金龙心想：我带了1000人50只船，现在他们两边的船队大估算他们的人比我们多，如果要打长了，很可能我们不能取胜。要不能取胜，这伙的人把我们这个船队劫夺了，这是小事啊，要是把我们的官访文书要是给劫到他们手中，要炸进苏州，这个事情就大了。康金龙现在想的是啊，我快点逃跑，
我呀跳进水里逃到岸上钻入树林，等到天亮的时候要么先到苏州要么就回杭州。他估算了一下这个路程啊，上苏州是要近一些，我要到苏州城里边提前给这三王爷报个信儿，让他们多加小心，可能是宋江的军队绕到他身子后边来打了。康金龙想到这里，跟李俊打着打着，他虚晃一鞭，奔着李俊顶梁盖这一鞭砸起来。李俊拿破刀往上一架，他把这鞭往一撤，撤转身一个背转横风扫，呼，这横着一鞭扫过来，李俊拿刀往一架，就手康金龙一转身，腾空跃起，啊，扑通，一头扎到水里去。康金龙扎到水里之后，那鞭就不要了，扔了。他又打着水里边，扑着水往岸边走。康金龙往岸边走，李俊一看他要走，你走哪行啊？李俊把这口破刀往这船板上一扔，啊，扑通，他也跟着扎下去了。混江龙李俊有水性，要不怎么能叫混江龙呢？李俊扎起去之后就追这康金龙，这康金龙在水里边感觉也好水性，这是水军都统制，不会水性能当水军的头吗？他几下子就游到了岸边了。这康金龙游到岸边之后，匆匆忙忙就爬上岸来，爬上岸来，他就想往那树棵子里边钻，可万万没有想到啊，这阵岸边上有一个在那儿坐着歇乏的，谁呀？黑旋风李逵。咱们不说李逵在船上去吗？现在怎么上岸上去了？感情自从混江龙李俊一下命令说这个两支船队要包围敌军的船队的时候啊，这李逵呀、啊。在船上跟浪里白条张顺他们俩人就商量，李逵说待会儿要打起来呀，很可能啊船上也打船下边也打，就说水里边也打呀。张顺说那肯定啊，船上要是不得打就跳水里打。李逵说我要一跳水里打我是非完不可，我这个水性你也不是不知道是吧，在江州咱俩在水里边比划过，我就会两下子狗刨，还得手刨脚蹬啊，不蹬蹬啊，不蹬蹬不闲着。我要跟人家到水里打，非让人家把我给灌满了不可。我呀，最好不在水里打。张顺是那样，你要在水里打，我帮着你。李逵说：“那怎么能行呢？在水里打，合着卖一个搭一个。我在那跟人家打，你在旁边再帮忙，用不着。”李逵说：“我在岸上跑。”所以这个船队往西一走的时候，李逵跳到岸上去了。他跳到岸上跟着这个船队他跑步，你想那个船队从水里逆流而上，但是那个冲船的人都是熟手，这船走得挺快。李逵呢这一跑步这时间很长啊，他跑得挺累，所以动上手了交上战了，这李逵啊气儿还没喘匀溜呢，李逵就坐在岸边上了，在这正喘气儿呢。李逵心想，哎，我把气儿喘匀了，你们在船上打，一会儿打累了我就不信没有上岸的，只要有上岸的我就在这跟他在岸上打。你瞧瞧还真巧，这会儿那康金龙他爬上来了。康金龙这一爬上来，李逵一看，哎呦，这小子上来了。李逵伸手把这车轮斧由打后腰这就拽出来了，拽出这车轮斧一看，这个人往起一爬，李逵就站起来了。这康金龙刚一挺身站起来，一看面前站着一个半截黑塔子的人物，啊，这是谁？李逵说：“黑旋风李逵。”这一报名字，把这康金龙吓了一跳。黑旋风李逵，感情那是在梁山上知名度最高的人物。一报这个李逵，康金龙转身往旁边就跑。他往旁边一跑，李逵随后就追。兔崽子，你往哪儿跑？李逵随后紧紧的就追过来了。这康金龙想着钻乱树棵子，还没等往前钻，这李逵就撵上了。撵上的时候，咣的一腿就把康金龙给扫倒了。康金龙这一倒，康金龙想来个就地十八滚，再继续逃命。他那么刚那么一滚，李逵把这大斧子又举起来了。
李逵说：“我把你剁两截得了。”他这斧子举起来，刚要往下剁的功夫，就听见身后边有人喊：“斧下留情，别剁他，留活的。”混江龙李俊也上岸了。混江龙李俊上岸之后，冲着李逵这么喊。李逵一听是混江龙李俊的声音，李逵回头一看，怎么着？这留着，留着，要活的，要活的。这时候康金龙呢，正想要起来，李逵把这个大脚就抬起来了，照他后筋梁上，咣，这一脚像熊掌一样就给他踩上了。这一踩上，康金龙就趴那儿了，趴那他还想使劲。李逵把这两柄斧子十字架往他脖子上面一搭，别动，我告诉你，这边也是刃，那边也是刃，两边一动全能开口。康金龙一看，得，这俩大斧子把他给逼住了。这功夫混江龙李俊来到他的跟前，李俊又打身后掏出来绳子，把这康金龙就给捆上了。捆绑好了之后，让他站起来。混江龙李俊就问他：“我问你，你叫什么名字？”康金龙：“你是什么官职？”“我是杭州城水军都同志。”“哦，我看你是个领头的，这回押送的什么东西？”“5000副铁甲，押往苏州给三王爷送去。”“哦，那你是从杭州来了？”“对，我是杭州城安南王方天定手下的都同志。”“哦，这回没别的，你要想奔苏州，要想见你们这位三王爷，你身上得有官访文书啊，带着没有？”“没有。”“没有？我不信，你是首领，焉能没有啊？啊，我说没有就没有。”李俊说：“你说没有也不行，我搜。”李俊呢就开始搜他的身，这一搜，从头上搜到脚下，哎，还真没有这官方文书。李俊说：“我问你，你把这官方文书弄哪儿去了？”“嗨，我从来不带官方文书，我那官方文书在我二弟的身上。你二弟叫什么名字？”“我二弟叫康金虎。”“走，回去上船。”李俊这功夫跟李逵两个人压着这康金龙就回到船上。这个时候战斗已经结束了，他这1000人都是南军呐，有的被杀死了，有的逃跑了，有的是被活捉了，有的投降了，都在两边他们的这个所谓的渔船上啊，整好了队伍，带着听候吩咐，在船上全坐着。宋军得胜，一个个非常高兴，士气高涨。李俊回来就问说：“你们抓住康金虎没有？”大伙都说：“不知道康金虎啊，谁叫康金虎？”李俊呢就找了两个俘虏的南军，让他们认哪个是康金虎。被俘虏的这些个南军挨个瞅，说：“这里边没有。”让他们认康金龙，说：“这人呢，这是我们首领康金龙。”找康金虎找不着，说：“是不是被杀死了呢？”别人说：“没看见康金虎被杀死。”那么这康金虎哪儿去了呢？感情这康金虎啊心眼儿挺多。怎么回事啊？康金虎一看打起来之后，他没有急于参战，康金虎先在旁边啊观看了半天，他估算这场战斗谁胜谁负。康金虎一看这个架势啊，十有八九我们胜不了了。康金虎身上带着官方文书，心想：“我呀跑吧，我又打水里边，我上苏州，我就近不能上岸，就近一上岸很可能敌军在岸上有埋伏，
我顺着吴江向苏州方向，我先游一个阶段，游一个阶段之后岸边没人的时候我再出来。他是这么想的，所以在动乱交战当中，这康金虎一猛子就扎到这吴江里头去了，顺着吴江奔苏州方向他就游，游出老长一段时间来，露出脑袋来回头看了看，远处还听见喊杀之声。这康金虎一爬了脸，噗，往两旁边岸上一瞧，一看岸上黑乎乎的，瞧不见有人了。嗯，差不多呀，我在这儿上岸吧。哎，一看旁边靠着岸边啊，停泊着那么三五只小渔船。他怎么认定是渔船呢？一看那船上边亮着有渔网，这肯定就是打鱼的了。所以这康金虎啊就往那岸边上游，游到贴岸边的时候，这岸边这有着船呢，康金虎这只身上一点劲儿都没有了，心想即使有渔船我就找这渔家要点水喝，然后再要点吃的，我给他点钱让他用船把我送到苏州，我身上有官方门数，他们还认识我，我给他们送个信儿，说我们的船队被劫了，让苏州派兵营救他们。想到这里他就奔那个渔船这儿来了，到了岸边的上来了，又到船上，他往船上一走，渔船上有人在那儿坐着呀。哎呦，您干嘛呀？哎，我说你是打鱼的吗？对呀，我是打鱼的，你有什么事儿？我跟你说，你是哪儿的打鱼的？你就是苏州附近的吗？啊，我就太湖上打鱼的。哎，那就对了，那咱们就是一家人了。我跟你讲啊，我姓康，我叫康金虎，我是杭州来的水军同志。哎，我是方腊皇帝驾下之臣。哎，我跟你讲，我们呢押送着铁甲准备送往苏州，半路上被宋江他们那个队伍啊给拦截了，我呢从中跑出来了，现在我有紧急事情需要进苏州给送个信儿，你呀用船摆着我到苏州，到苏州我要把这个信儿送了，我赏给你黄金十两，怎么样？哎呦，这可是老天爷给我赐的财呀。啊，那太好了，既然这样您快请上船啊。好好好，上了船了，这位马上知州离岸，知州离岸之后，这摆船的就说呀：“哎，您你要点什么？我现在肚子里特别饿呀，你们给我弄点吃的。刚才我游了很长一段路，我现在四肢无力。好嘞，给您弄点水喝。哎，我这儿呢，船上有馒头，还炖的肉。哎呀，那太好了！这摆船的就从船舱里边呼喊：‘哎，我说兄弟，快点弄点吃的。’”给咱们这位客人，船舱里边又出了一个男的，一问情况就给他端上来馒头，给他弄了一碗肉放这儿了，弄了一碗白开水放在旁边。呵，这康金虎啊此时刻正所谓是饿了吃糠甜如蜜呀，更何况这是馒头和炖肉，这喝了一口水，这就掰块馒头，这就拿起筷子来，这就吃肉，狼吞虎咽这顿吃啊。这一顿吃完了之后，耳畔边就听见吵吵闹闹的声音。哎，怎么回事？他仔细一瞧，哎，这怎么这船往回了摇啊？啊，这不是奔苏州啊？这康金虎当时就站起来了。哎，二位，你们这是往哪儿摆？这摇船的时候往哪儿摆啊？咱们就往前走吗？康金虎说：“我让你上苏州。”上苏州啊！哎呦，我当时没太注意，我以为您说让我们摆着您还回来呢，你看这又回来了。康金虎一听怎么又回来了，这一看前边那船队都在那堆着呢，不行，你给您往回走，往回走啊，跟您说这船可回不去了，必须得往这儿来，上苏州您不就送信儿去了吗？啊，
你们是干什么的？我们是干什么的？我们是打鱼的，但是呢，我们受人之托，在那个地方等着是捡漏的。您呢，就是一漏，您到那儿呢，上了我们的船了，不是我们约的，不是我们请的，您自个儿送来的。您要上苏州，我们怎么能把您送苏州去？送到苏州去，那我们怎么跟人家交代？好啊！这康金虎可真急了，他过去照那人就是一脚。摆船的那个人是谁呀？正是跟混江龙李俊称兄道弟的太湖上那个打鱼的渔民卷毛虎倪云。这卷毛虎倪云那也不是善茬啊，那是水道。他一看他踹他，往旁边一闪，是他一兜的脚脖子呼通就摔在船板上了。旁边那位亮出刀来弹在他脖子上，你别动，我告诉你，动一动就要你的命。康金虎一看事到如今，这算完了，不能再动了，老实吧。于是卷毛虎倪云用这个船只摆着，把康金虎就带到了混江龙李俊的跟前。混江龙李俊呢，这阵正犯愁找不着这康金虎呢，一看卷毛虎倪云给送来了，李俊乐得直拍大腿，好兄弟，你这事儿办得太漂亮了。哎呀，我原以为我等不着人，没想到在这儿等着了。李俊说没有别的，把他身上的官方文书搜出来，咱们要炸进苏州。